巨大火团破门而出，天崩地裂的这一幕，目击者吓到惊声尖叫。快走，快走，快离开，快快离开，快离开。火舌伴随木材、招牌等物品往外炸裂喷溅，笼罩一大团黑色烟雾。太可怕了吧！气爆！对了，赶快开走！先帮忙报警。好，你先开走再报。气爆发生前，一名男子就站在街口，眼前骇人景象让他吓得往后奔逃。最近的爆炸声，我从来没有听过的声音，好可怕哦！他醒来了，我以为是打雷什么，在里面坐着啦，坐着，在门口就炸死了。我站在那，听到什么声音？就是轰气爆的声音。当时祖孙三人正在牛肉面店内忙着备料，准备11点开店。就在营业前的45分钟发生气爆，三人都被灼伤，火势还波及到对面基金会一名志工，他脚部割伤。女俩冲到附近求救，邻居赶紧拉出骑楼的水柱，不断为两人洒水。就我这边水比较方便，刚好有水过来。哦，阿叔，你要开水给他先的哈。78岁的奶奶脸部、身体烧伤面积55%，55岁的爸爸伤势最严重，插管治疗。23岁的女儿烧伤面积也不小，牛肉面店满目疮痍，碎裂的木材布满路面，对面眼镜行也遭殃，门面玻璃碎裂，洒落在陈列的眼镜架上，一起气爆酿，4伤送医。三立新闻。